华强北速度啊，兄弟们，外版的有锁的十六七个人到华强北了，咱就看看是一个什么行情，能比国行省多少钱，出发。十六256 G 美版卡开的，华强北已经到货了啊，粉色、黑色，看箱头。跟十五也没啥区别，像都变了一下而已，能比国行便宜个1000多块钱。这多少钱，大哥？啊？多少钱？5750。5750，国行的话是6800多，差1000块钱。你们觉得划不划算 ？Nice。